慈悲爱我们的阿爸天父，天地万有主宰，我们要感谢你，带着诚恳的心来到你面前敬拜你，求主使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一颗平静的心，领受你的话语，你的话进入我们的心内，让我们得到造就和帮助。此时此刻，我们怀着谦卑的心来领受你的教训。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盼望，凡事忍耐。耶和华，求你将你的道指示我们，将你的道路教训我们，求你的真理引导我们。因为你是救我的神，我们终日等候你。是的，慈悲的阿爸天父，是我们的依靠，恳求你的照顾和赐福，使我们每日平安。感谢你带领我们来到你的面前，聆听你的话语。孩子这样祷告，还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好，我们一起来看今天的圣经，箴言11章25，让我们一起来读。看马太福音第6章第33节。好，我们一起。好施舍必得丰裕，滋润人的必得滋润。你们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们的。好，今天小牧师的这道主题是最重要的投资，最重要的投资。现在请主日学的小朋友到3楼教室。在这里，牧师先祝各位弟兄姐妹在这个暑假的时候我们可能有不同的一些的计划或者安排大家都有一个舒适愉快安全、平安又喜乐的假期。那今天牧师用一个最重要的投资来这边跟弟兄姐妹来分享。我相信在座的弟兄姐妹大多数在很多的大多数在以前到现在都多多少少有过投资的经验，有的是在自己的工作所得，在自己的这些财务的上面做了许许多多的投资的计划。那有的弟兄姐妹在还年轻、还没有结婚的时候要投资什么？要投资一些衣着，要投资一些让自己看起来比较光鲜亮丽的一些的投资。为什么？因为这样可能可以让你赢得美娇娘，或者嫁得好郎君。所以我们就知道，其实在我们的人的一生的当中，我们会期待我们的付出能够得到多少的回报。这个是什么？这是人之常情。这是不是也是正确正常的呢？是没有错。那在圣经里面有一个人有精准投资的眼光，那个人就是亚伯拉罕。为什么我会说他有精准投资的眼光？谁可以现在我们流行一个叫做投资报酬率。请问一下，你这样看亚伯拉罕的时候，简单的数学的换算，你认为亚伯拉罕的投资报酬率大概有几倍？大概，来开始喊价。他投资了什么？那他的投资报酬率得到了哪些？100%，那就是投资1倍赚1倍但是这种100%的投资报酬率，在台湾或者在现今的社会，100%投资报酬率太少了，不是我们要投资的他们希望的是能够更多放。好，当时创世纪12章的时候，神呼召亚伯拉罕说什么？你要离开你的本族本家那你要去我为你预备的地方。然后神在创世纪12章1到3节，他说什么？我要祝福你的后裔，像天上的星、海边的沙那样多。
我要使你成为大国，使你有名声，万国要因你得福。祝福你的，我要赐福给他；咒诅你的，我要咒诅他。好，海边的沙，天边的星，很难算哦。所以呢，我们说很难算，或者这个我们无法去想象的啊，我们不要把它就说好像超乎我们所想象的。但是我们看到亚伯拉罕自己受了上帝的呼召，到最后他离开，我们看到哈，就是说亚伯拉罕啊，到他呼召，到他100岁的时候啊，那生了儿子，然后就有一个儿子啊，看到好像上帝这个应许啊，好像是不可能实现的时候，我们再看到从亚伯拉罕。从他的孩子，然后一直到雅各啊，一直到约瑟的时候，我们看到神如何祝福他，如何祝福他。然后我们看到从那个以撒看到上帝应许的子孙，然后这12个然后雅各生了12个孩子，然后这些孩子下到埃及住了400年以后，摩西领这些以色列人出埃及的时候，我们看到了他的投资是以几十万、几百万倍在计算，所以我们就要知道说，在我们人生当中，我们当时亚伯拉罕，我相信一定也是上帝对他的呼召怎么样打动了他，让他觉得说这是我可以抓到的一个应许。那这时候牧师就有一个问题要问大家。那时候的亚伯拉罕，他认识上帝，或他遇到上帝的方法，是上帝可能用异象、用异梦跟他显现，然后他也不知道是真的是假的。我们要回想那时候他们对神的一个想法，不像我们现在就是说比较知道。那时候亚伯拉罕每到一个地方，他说什么？他第一个做的事情是什么？筑祭坛。为什么他要筑祭坛？没有筑祭坛没有平安，他没有筑祭坛，没有拜这个神，他认为他的神没有跟过来。到雅各娶太太，雅各要离开的时候，他太太拉结还从家里把拜的那个偶像偷偷装进去，因为他不知道要去哪里，所以他希望把保佑他的神明都带着。所以我们要知道，那时候的人其实对上帝对神的概念，绝对不是全能神、独一神有时候他们还害怕神打架会输，所以他们是从山神、土地公或者掌管整个区域，一直到以赛亚的时候，我们看到他们终于反省，原来木头怎么可以一边雕刻偶像，一边拿来烧火呢？他们明白了，原来人手所刻的偶像，我们拜的时候并不会保佑我们，所以我们来猜想。刚刚牧师有讲，亚伯拉罕遇到上帝的时候，他如何那么有信心的来说，他如何说我破梗了，等一下你们就知道，他如何说他能够说 OK， 我就照你这样去做。其实呢，亚伯拉罕投资了一样东西，那个就是信心，他投资了对神的信心。你今天会投资某一个值得投资的东西，或许是股票，或许是其他东西，是不是你对自己的眼光，对或许这一个介绍的人，你觉得很有信心，你才投资下去呢？所以从这里我们来回想，我们现在比当时的亚伯拉罕要怎么讲？要有资讯多一点了像以前可能刚开始台湾有些人投入股市的时候，他可能有专业，那可是有一些人是口袋有钱以后他投资股市像什么？像压那个骰子这个好像人家说的不错上去了可能有的人是这样赚到钱，但是我们现在比亚伯拉罕那时候有更多的资讯就像现在每一个公司的财务或者那个揭露的讯息都很透明。但是在这里我要问的一个问题就是说，当我们有更多的面向、
更多的方式，更多以前的人到现在所见证的神，告诉我们说，这是一个好的投资标的，这一个是全部绝对，就算你赔钱了，它还是不会让你亏本的。你全部说他了哦，那输了算他的，赢了哦，他会给你加倍。可是为什么我们却看到现在的人，我们的基督徒，我们的教会展现出来的，却是对这个神越来越没有信心，或者不相信神是在各样的事上来掌权。所以，我要问的是，你投资了什么？你担忧的风险是什么？你期待的回报是什么？在这个世上，你可以投资很多的东西，钱财的投资，但是你的生命要投资的是什么东西？我们可以举例来讲，在我们夫妻在交往以前当男女朋友的时候，我们都付出，我们的付出都是有一个期待，我们可以得到对方的爱。那有情人终成眷属这句话，就是说双方的付出各自得到了彼此的一个认同，或者彼此的一个接受，所以他们就结为夫妻，他们就共同来经营一个家庭。那这时候这些的家庭通常会往两个方向跑。第一个方向是他们一直觉得自己的投资是对的，自己一直觉得我今天我所做的这一个是我人生当中很好的一个决定，所以呢，他们一定都会遇到一个天平。但是这个天平呢，觉得这个婚姻是值得投资，而且自己投资对的，他们夫妇就会在天平的同一侧，然后呢，来把外面的环境或者内部的问题放在天平的另外一侧。就在这个当中的时候，他们可以看到他们的投资是坚若磐石的，是能够胜过这所有的考验的。但是我说的另外一条路，很多的夫妇在结婚之后，或许婚姻的状况并没有像婚前预期的如此的美好，或者像童话故事一般，他们就开始把自己放在天平的两边，开始在想，到底我投资的比较多，还是你投资的比较多？是我付出的比较多，你付出的比较多，是谁得到的比较多？所以牧师有问，你在生命当中，你在钱财的投资当中，你在家庭的投资当中，你投资了什么？那你期待得到什么回报？那什么又是你的风险？今天我们如果把我们所有的焦点集中在生命的投资的时候，我们就发现一件事情，那我们常常在投资一些现在市面上一些金钱的投资的时候，他讲得很好，然后后面就有一个很小的字，然后念得很快，叫什么？投资有赚有赔，有没有？那个字，如果你家的电视没有超过50寸，那个字绝对看不到。我们家的那个电视是以前那个，那个是不知道买什么送的那个32寸的，那个字很小，那个绝对看不到看不到，投资下去，对不起，我们有签契约的，这是你赚赔你自己支付的。可是呢，我们看到那么小的字，我们看到了它有很大的投资报酬率的时候，很多的人就这样投资了下去。可是生命的投资，在我们的圣经里面，上帝把非常大的字写进去了。他说：“来跟从我的，要舍掉什么什么什么东西；来跟从我的，会失掉自己的生命。”他把所有的风险，所有基督徒会遇到的事情，都写在那边了。但是他也很有信用的，他说：“那我的保证是怎样？我的保证是能够让你获得什么东西。”弟兄姐妹，我们真的在我们的生命的当中，有像亚伯拉罕一样，我们有对我们的信心
投资吗？我们有对我们的信心投资吗？如果我们不愿意投资这个信心的时候，其实信心就是我们今生的生命迈向永生关键的那一步。若没有信心的眼光，我们看不到神为我们所预备的永生。没有信心的眼光，我们手所抓住的，就是我们在这个世上能够抓住的所有的一切。一个简单的道理，我们在这里头有几个是真卡宾娜，真卡宾娜是都知道一件事情，如果以前都有田的，在春天的时候就一定要怎么样？播种，一定要插秧，因为春天没有播种插秧，到秋天怎么样？一定会没有收成，一定会没有收成。所以在神所创造的这个自然界里面，他用这些的方式告诉我们：你撒种，你就有收成。你真的在一件事情上下苦功、下功夫，那你可以在某一天可以得到这样的一个回报。这个回报不见得是成功。我看到前天有一个新闻对不起，那个人名我记不起来，就是我们的中研院有一个数理科的院士，我忘记他叫什么名字那他很特别是什么？他很会读书，而且读到博士。他9年的当中没有办法怎么样找到工作，9年没有办法找到工作。那他是台湾的人，去美国念书。那9年的当中，他没有工作怎么办？没有办法找到自己数理强项的工作。然后在这个当中，他去他朋友的先听堡那边打工。那打工的当中呢，他在这9年的当中到最后的时候，他发表了一个论文。这个论文是什么？就是说我们知道，数字里面有质数，就是有质数这个，就是说，哪些是质数？就是除了1跟本身以外，没有其他的数，可以处理它。那大家认为说，数字一直排，那个质数一定会越差越多。像3跟5中间它差多少？2。那5跟7差2。那但是7跟11中间就差4了那11接下去的是13它的意思就是说，它的数字会越来越大它的中间的差距会越来越大到最后一定是5000大。但是它用一个公式证明了说，所有的数字最后质数的中间的差距会小于7000万。那一般的这种数学的理论要2年才能够被接受，但是他的好像是仅3个多月就被接受，然后他就被一个学校聘作，就是一个教授那我要讲的就是说，在他们所坚持或者他们有信心的这些的事情的上面，他们可能要面对的是嘲笑，他们可能要面对的是跟周遭的完全是不一样的一个想法。但是我们想到麦哲伦，我们想到哥伦布，若不是他们相信地球是圆的若不是他们肯这样去证明，我相信若是在当时的这种局限，那整个世界的科技和发展可能不会那么快。所以无论怎么样的事业，我们都想要获得很好的利润。那什么是我们的投资？那像刚刚牧师讲的，你愿意投资什么？你害怕的风险是什么？你想要得到的回报是什么？好，那最后我要讲的是，世间上有很多我们去投资的东西，然后我们很愿意去投资，而且花很大的风险，但我们还是愿意，甚至于说我赌下去。为什么？因为我们看到那个未来，那个东西就是你想要的。若不是今天你有那么想要，基本上你越想要那个东西，其实你就会去接受它的风险越大。
如果你不是那么想要这个东西，其实有时候小小的风险你就会亏欠。所以很多的金光党，很多我们受周遭来看到许许多多诈骗能够成功，就是利用在人性的当中贪婪，希望能够比自己应该得到的更多，或者比自己努力的更多，比自己努力能够得到的更多的时候，这就是他们可以来利用的一个空间。但是在圣经里面，路加福音14章25到33节，耶稣说：“来我这里的人，要不是爱我胜过爱自己父母、妻子、儿女、兄弟姐妹，甚至于他自己，就不能做我的门徒。不愿意背起自己的十字架来跟从我的，也不能做我的门徒。你们当中有谁想盖一座高楼，不先坐下来精打细算一番，看看有没有完成全部工程的费用？否则恐怕地基垫好以后，楼房无法完成，看见的人都会笑话他，说这个人开工建造，却不能完工。”往往我们看到这段经文的时候，我们的心中就有个抗拒啊！什么叫做我们的父母、妻子、儿女、兄弟姐妹？这全部都要。但是耶稣基督他在这一段话最重要的是，甚至于他自己。好，耶稣要的不是你的父母、你的妻子、你的儿女，也不是要你这些都舍去，不要管他，把他们舍弃都不要管他，而是最后一句他说：“若甚至于你自己，你爱我没有胜过爱你自己的时候，你没有办法成为我的门徒。”因为他知道，若不是爱耶稣，爱到比自己更爱的时候，遇到这些挫折、挑战、艰难的时候，他一定会半途而废，因为你没有从神而来的支持，以及你没有跟他有这种亲密关系的时候，我们就容易在这样建造的过程当中，就跟神说：“神啊，我打退堂鼓，我打退堂鼓。”那我们在生命当中究竟愿意投下如何的重价，来背起我们的十字架？从现在我们要可以重新来思考，不然你已经背了那么重的一个十字架。主说：“背起自己的十字架跟随我，免了我们做了基督徒，后来又后悔了。”会觉得当一个基督徒怎么那么多限制？当一个基督徒怎么这个不能做，那个不能做？当一个基督徒怎么样？好，马太福音19章27到30节，在这里那些跟随他久久的门徒，在耶稣要进城之前，在这里还是一样跟耶稣有这些讨论。这个经文怎么说？就是说，在那个时候，彼得他就开口。好，在马太福音19章27到30节，彼得说什么？你看，他跟耶稣讲你看，我们已经撇下一切来跟从你了，我们将得到什么呢？耶稣对他们说：“我告诉你们，在将来的新时代里，人子坐在他荣耀宝座上的时候，你们跟从我的人要坐在12个宝座上，来审判以色列的12个支族。无论谁为了我的缘故撇下了他的房屋、兄弟姐妹、父母、儿女或田地的，都要得到100倍的报酬，并且要得到永恒的生命。”好，这个是在耶稣还在的时候跟他们讲的，而且耶稣有没有非常明白讲了？在这里保证投资报酬率的保证100倍，100倍。可是我们看到这些的门徒在耶稣受难的时候的决定是什么？撇下耶稣，当作不认识。他们看到的耶稣是一个失败的耶稣，不是能够给他们保证的耶稣。弟兄姐妹，我们的生命是不是往往耶稣基督还是处在
被钉十字架而没有复活的耶稣。我们是不是在生命当中这些的难处的时候，我们还是说应该你没有办法，我还是用我的办法来处理，我还是用我的办法来解决？我们或许有听过一个故事，有一个国王很年老了，他要把他的国家分封给他的孩子，然后他就叫王子说到面前来，看你们喜欢的是哪一块啊？他画了好几块啊，如果他有3个儿子，他画了3块。好，那老大先选，好，老二先选啊，就是分封给他们。到了小儿子的时候，哦，可能没有的，有4块，因为他那个国王自己本身怎么样，也要1块，好，要有一个可以住的地方。好，那小儿子的时候问他说，那剩下这2块你要哪1块？结果这个儿子说什么？他跟父王他就过去抱着他，他说我什么都不要，我只要你，我什么都不要，我只要你。这个小孩子怎么样？是很聪明的哈。如果我们现在一点想，那他养他爸爸以后，他爸爸那一份也是给他。可是呢，这个孩子他所知道的是说，这个父亲的权利，这个国王他所拥有的是比他们所更多。一个在生命当中遇到很多艰难的人，你可能会说，牧师，你不知道我遇到有多少的艰难，你不知道我在很多的事情的上面，我就是以前怎么样所以现在我才不想回到当时的那种的窘境，或许被经济所迫，或许是被人所看不起，所以呢，靠着自己的力量，靠着很多的方式，我今天已经扬眉吐气了。可是一个圣经里面所记载的人物，他从非常的富有到一文不值，到被人厌恶，就是约伯。他最后的一个感想就是，赏赐的是耶和华，收取的也是耶和华。所以另外一个故事当中，我们看到有一个地主把丰收拿了，看到自己的仓库摆不下，他做什么决定？马上叫人把这个旧的仓库拆掉，盖一个新的，然后要希望把所有东西都挤进去。可是这时候主耶稣跟他说，愚妄人啊，今夜我要你的灵魂，这些东西你要归给谁呢？愚妄人啊，如果今夜我要你的灵魂，那这些东西你要归给谁呢？各位弟兄姐妹，在世上所有的投资都有风险。主耶稣基督要我们在生命当中的投资，主耶稣基督要我们在生命上的投资有没有风险？有，但也没有。应该是说，主耶稣要我们在生命上投资的那个叫做有一个神学家他写的，这个叫做生之冒险。用冒险2个字，就说这个是一个冒险泛滥的过程，就好像说一个国王他要训练他的王子，一个企业家要训练他的孩子，一个国王要把自己的国度交给他孩子的时候，他必须透过不同的挑战、不同的训练，让他得以能够承受，能够来掌驭来驾驭这些的东西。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看到的圣经很多的例子，说你失去生命，你才能得到生命。相对的，投资这件事，在神的当中，刚刚好也是相反。当我们看到世界上很多的投资是稳赚不赔的时候，圣经说你赚了全世界，赔上的是自己的生命。但是我们看到，我们要投资生命的投资，要来到主前面的时候，我们要放掉很多的东西。那这些的风险在于哪里？你怕万一放掉之后，没有这个神怎么办？没有这个神怎么办？
圣经里面的每一个人物，以及你生命当中过去以及曾经有跟神相遇的，都结论牧师要讲的是，你的财宝在哪里，你的心就在哪里。今天许许多多的投资标的都在你的面前，什么是你生命当中应该要进行最大的投资？在约书亚承接摩西的使命，到最后他也必须要交房的时候，他跟他的族人说了一段话。他说：“至于我和我家，我们必定侍奉耶和华；至于我和我的全家，我们必定侍奉耶和华。”他这一辈子的投资，到他死，他都从来没有后悔过。我们同心来祷告。爱我们的父神上帝，我们谢谢你在我们生命当中预备各式各样的恩典，甚至有时候我们觉得这些的恩典都是因为我们努力才能得到。在这些的努力当中，或许我们用了很多的劳力、心力、脑力，我们也付出了很多时间，在很多的事情上的经营。我们认为是我的，是我们自己的，但是我们却忘记了，若这些的恩赐、才干不是从你而来，我们也没有办法在那么多的地方、那么多的事情的上面，如此的出类拔萃。求你帮助我们，能够时时的来思考自己在生命上的投资，是不是符合你的心意？我们有没有将我们的生命投资在一些以后完全不能回收，以后完全没有办法有注意我们生命的东西？如果有，求你来调整。你也赐福那些愿意在生命当中，投资在信心功课的弟兄姐妹，让他们或许现在所看到的、所经历的，并没有办法在他们的生活上面能够让其他的人羡慕，让其他的人觉得信上帝真好。但是主耶稣基督，你让我们学习，我们不是靠着这些的东西让人家吸引人家，让人家觉得有基督真好，而是我们的生命无时无刻都在告诉别人说，我们有多么需要你，而你永远也都在那边看见我们的需要，成为我们的帮助。求你帮助我们认清一辈子最大的投资是什么，也让我们在这个投资上，在那一天与你面对面的时候，我们可以看见原来一生的持守都没有白费。谢谢你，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好，一起来唱圣诗第269首，一起。